泰国的燕屋其实跟台湾有点类似，只是他们的设备简单一点，电线可能没有搭接好，所以它有一个浴室的电热水器电是没有过电的，所以它收费也比较便宜。像这样子，室内大概10平大的空间，2000多块，在台湾来讲大概要收1万多块。会提房产证，然后户口簿，那个买卖合约是一张纸，上面有显示说你是多少钱买的，什么时候买的。对，那房产证你可以看出来他过几次，谁给谁。大家好，我是宏杰设计的设计总监张义德。燕屋的你，他们工具跟我们不一样，测电笔，测电。不要测漏水吧？没有，那测电的，这都是测电的设备。燕屋的流程跟台湾大致相近，只是比较简单一点，所以它收费也比较便宜。像这样子，室内大概10平大的空间，收费2000多块，等于1平大200多块。如果在台湾来讲，你验一间3房2厅室内20几平，大概要收1万多块。但是其实检查的项目比较没那么细，房子本身本体的状况是勉强 OK 啦，没什么问题。泰国的燕屋其实跟台湾有点类似，只是他们的设备更单纯简单一点，主要是测试一些电路方面的东西。这样，电箱的部分它有测试过，有一个地方接触有问题这样子。现在因为在检查燕屋的时候，电箱的一条电线可能没有搭接好，所以它有一个浴室的电热水器电是没有过电的。哦，这是出风口的温度这样子，它测量温度的温度计，在测燕屋的时候，这是一个手续这样子。水的部分基本上来讲，他们就是把水槽放水放满，然后用水龙头冲一下水，然后马桶冲一冲。其实以一个燕屋的费用2000多块台币来讲，是真的很便宜的。只是说，当然检查的项目就比较简易式一点了，主要是测试一些水跟电的部分这样。在泰国、越南买房子，它的硬体装潢已经好了，有天花板、地板，但是软装的部分跟一些基本的柜子呢，可能你要自己做。他们会给你一个基本的衣柜，但是可能不一定很大。那这间因为是夹层的房子所以它的这个楼梯下面是可以做收纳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楼梯下面是有一个储藏室。这一般我们在台湾的透天楼梯下也是会常见到这种做法。一般居家的装潢都是走比较中性的装潢，但是也是有一些我们之前看过的样品屋，它会做的比较花俏一点。我上次打听过，就是扣掉原先建商付的天花板、地板，它光是做这些壁面的装饰跟这些家具的部分，大概就要100到150万。室内坪数18平，这样2房的格局。如果有来逛过泰国的家电卖场，电视机的价格大概差不多台湾的6、7折左右。那冰箱、洗衣机甚至有的是台湾的1半价格。2房的这种格局的房子，你采购这些家电可能花不到10万块。沙发跟台湾的价钱差不多，一组3万多块。那因为你这个是属于2房的格局，顶多是买一张3人座沙发。然后茶几啦、餐桌椅我也看到，大概一组1万多2万。椅子的部分一张大概3、4千块，跟台湾是差不多的。这种家具类它的价格跟台湾的价格是差不多。灯具的部分差不多跟台湾也是一样的情况。现在带大家看看泽哥的燕屋教学影片。这边好像就比较空，敲地砖5个点，把这个地方整个拆开来，从这里接水。以前发生过里面堵塞，看到吗？来，看到吗？裂痕，来看到吗？这个有没有？这个刮伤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他们建设公司这边都有美容的，专门做的是5000起跳。先针对水槽先去放水，因为放水之后我们要让它静置一段时间，确定一下它的水槽跟脸盆那些是不是有漏水的状况。排水盖的里面
有没有异物堵塞，用手机去蓝牙连线。那手机上面可以拍照，也可以录影。你要把这些东西都要把它存证下来，全部都打开检查。它现在有过电的，所以烘碗机、油烟机我们都要检查一遍。以上就是德哥的验屋教学影片。想看完整版的观众，请点击右上方的资讯卡。他是说你要上网的，还是要那种类似那种易付卡、储值卡那种的？对啊，我们是办哪一种最低限制的？你的目的是什么？如果你只是为了开户，是为了开户买一张卡就好了。我知道像在内地的话，我开户的时候，他会要我一个电话号码，我那个电话号码如果后来不用，没有，你就是去办，你问他有什么，你就说你不要 WiFi， 但是你要打电话的那种。OK。它有分那种游客卡，就是有的时候你们从机场下来，它不是有办那种游客卡，都是那种什么3天，对，那种其实也是可以。那种其实你买了过后，它是说一段时间它就取消了，但是如果你有在往里面充值，它其实是可以这样。它那是可以充值的。都可以，可是我们要怎么充值？我们人在国外，对啊。你不是等一会儿你不是会去办银行卡吗？你直接在手机 APP 上面给它充就行了。进来以后，你看，你比如说你是 AIS 的还是出的，对吧？你比如说你是这个出公司的，这几家，对，然后你就输入你的手机号码，然后你要充多少你就充多少，可以充20、充10块，就从我的账户里面转钱过去。对，他就自己转过去，就很简单，你就不用。所以那个网络银行它也可以接受国外，对，它可以转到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的银行。这个还给你，这个是他们已经签了，这里麻烦你签一下。那个 initial 你可以回去再签。好，所以到时候我们汇款来的时候是汇款到建商的账户。所以如果我们下次如果有来办过户，是会有一个过户的房产证，类似这种东西吗？对，你这次弄完了，就是你付完尾款以后，他就会过户嘛。今天刚才有签那个委托，他要帮你过户的文件的。对。然后你下次来，他就会给你房产证，然后户口簿，泰国都有个户口簿。然后还有一个买卖合约，这3个东西要把它收好。那个买卖合约是一张纸，上面有显示说你是多少钱买的，什么时候买的，你的护照名字啊，在上面。所以它会有地契，会有房契吗？地契就是房产证，就是它的那个地契，就是一张嘛，上面会会有那个房子的信息啊、面积啊，包括那个图形啊，它背面就是会写，就看得到是谁修的，然后过户给谁。所以那个叫房产证。对，那个房产证。以后你比如说再过户，它就会写在下面一行，因为过户就是你那一张里面看出来他过户几次，谁。像我们的户口名簿的意思。对，然后他会给你一个像银行存折那样的户口簿，用那个户口簿去办那个电子证明啊什么。像比如说有的外国人他在这里买车，或者是他想要在这里申请做一些考驾照之类的，他就需要一个居住地址，那么就可以用那个户口。